欢迎收听我们家的睡前故事音享版，我是小妹妈妈。小朋友，前面几个星期的故事里出现了很多的食物还有食材哦，小朋友们都有吃过吗？像是烤地瓜，当然是有烤熟的哦，不是他们4个人吃的那个木炭地瓜哦。还有地瓜叶、过猫，这些都是不贵但是非常有营养价值的食物哦。不过荒野实验家4个人啊，他们已经被困了那么多天，天天吃这样的食物也是很腻的耶。今天他们会不会变出新的菜色呢？喜欢的当然还是做你的小跟屁虫。荒岛实验家1，过猫泡面，文王雨清，图 Rabbit44，木马文化发行。故事3，暴风雨来临。我最爱的爸爸，有力强壮的臂膀，就能实现所有的梦想。哎呀！吃完了泡面，阿海突然用力地拍了一下自己的大腿，大叫一声：你们说有小溪，那个溪里有没有鱼？小朋友，你们还记得吗？阿海有随身携带着高级的钓具哦。阿海现在满脑子都是想要钓鱼加菜。不过凯文心里想的则是另外一个眼前更需要考虑的问题。我想我们还是换一个地方住好不好？他环视着每个孩子，离水源近一点，我们会方便很多的。可是要是有人来找我们，会看不到我们的。你别担心，我会每天到海滩去维持萤火生烟，还会立一根绑红布的木棍当成求救信号，而且我们的船就停在那里，不可能看不见的。我们就一起住在达雅带来的大帐篷，那是一个4人帐，我们4个人睡刚刚好。听了哥哥的话，达雅依旧是很不安心，不过他还是点头同意了。于是他们将各自的行李收拾妥当，趁着天还亮着，往涌泉的方向出发。太好了，有鱼，真的有鱼！快点！一搭好帐篷，把东西大致放好，阿海就带着他的钓具冲到了溪边。凯文和苏苏则又开始忙着捡起了柴火、分类还有找食物的工作。嗨，请叫我天才小钓手！不远处传来了阿海的大嗓门：各位，我大丰收！阿海竟然真的钓到鱼嘞，而且还钓到了好几条。只见阿海蹲下身，利落地开始处理鱼，先是擦擦擦的刮除了鱼鳞，再开肠破肚的去除了内脏。其实我家是卖鱼的啦，只要爸爸妈妈忙不过来，我就得帮忙啊。阿海一边说，一边3、2下就把刚钓到的鱼都处理干净了。好了，来烤鱼吧。擦了一擦满头的大汗，阿海吆喝着。他们把鱼串了起来，立在火堆旁边。烤鱼不要用太强的火力哦，慢慢烤就行了。平常嘻嘻哈哈个没完的阿海，烤起鱼来简直就像是有30年功夫的烧烤老师傅一样专注哎。他有耐心的翻烤着每一条鱼。不一会儿，鱼的表面就隆起了鱼皮泡泡哦，皮上的油脂滋滋作响，发出了好香好香的气味哦。各位客人，烤溪鱼上菜喽！表面烤得酥脆的溪鱼呈现了一种美味的赤黄色，几处微微绽开的鱼皮当中露出了雪白的鱼肉，还冒着热气呢。哇塞，好好吃哦！凯文咬了一口烤鱼，马上放声大叫。是吧？呵呵。
阿海得意洋洋。苏苏啊，还是那么的安静，但是一口接着一口，表示很好吃。达雅也吃嘞，真的是香啊！而且这个溪鱼的肉质细致，没有杂刺，非但一点腥味也没有，还带有一种瓜果的清香，真的是太美味了。不知道是不是吃了烤鱼的缘故，4个人的心情特别的平静。那天晚上，每个人都做了和鱼料理有关的梦呢。就这样，又过了一天。隔天早上，阿海天刚亮就起床了，他急着想要去溪边钓更多的鱼。眼尖的阿海发现昨天晚上的火堆鱼镜里竟然躺了一条地瓜。怎么会有地瓜啊？昨天我们没烤地瓜吧？想来想去，最大的可能应该就是昨天凯文哥哥把火熄灭之后，搬动原本要烤的木瓜，但是一个不小心就滚了一条到鱼镜里。哎呀，肚子好饿哦。昨晚还因为吃了鱼而对地瓜兴趣缺缺的阿海啊，现在因为太饿了，对地瓜又重燃热情了。他把地上的地瓜捡了起来，熟练地剥开了地瓜皮。今天的地瓜怎么跟前几天的不一样啊？哇，那个地瓜肉啊，看上去金黄透亮，还淌着蜜汁呢。阿海忍不住咬了一口，差点就被地瓜软糯绵密的口感给吓坏了。不但没有烤焦，而且还熟透了呢。你在偷吃什么？哎呦，吓死我了！是你哦。达雅本来对这个半生不熟又烤焦的地瓜是没什么兴趣的，不过一看到阿海递上来的这半截地瓜，他真的好惊讶哦。这地瓜全部都熟嘞。对啊，运气超好的，对不对？这怎么可能呢？达雅脑筋飞快地转动着，他用手靠近火堆的鱼镜，发现那里还有微微的温度。原来如此。达雅的脸上露出了一丝微笑。吃完了意外全熟的烤地瓜，阿海心满意足地去钓鱼了，留下达雅一个人神秘兮兮地拨弄着火堆。等到凯文和苏苏也起来了，看见的景象是达雅专注地坐在火堆旁边。一个上午过后，他们看见了成堆的热腾腾的烤地瓜。那是达雅像母鸡孵蛋一样辛苦守了一整个早上的成果。苏苏默默地拿起一条地瓜，两手一折，地瓜就轻易地裂成了2半，露出了2截美丽均匀的金黄色断面。这是……凯文都吓傻了，我妹妹什么时候变成了烹饪天才啦？这是我的幻觉吗？阿海因为鱼况不佳没有钓到鱼，原本很沮丧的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看到的是真的是假的啊？这里是哪里？我是谁？你又是谁呢？原来达雅是想起了家里的焖烧锅，他想到利用余温的方式把地瓜给焖熟，所以他早上又添了一些柴火，增加鱼镜的热度和延长焖烧的时间，接着把地瓜给埋进去。达雅很有耐心的等待，最后真的成功了。地瓜烤得非常的完美，整个熟透，而且没有焦哦。经过几天的荒岛生活，仍旧等不到救援。这天，苏苏又带着诺诺四处探险。他们先去原野晃晃，除了地瓜之外，还带回了一串香蕉，还有一颗凤梨。因为是野生的无人看顾，所以比平常水果摊买的迷你了许多。苏苏开心地带着水果回到营地，想跟大家分享。不过营地静悄悄的，一个人也没有。他只好先放下水果。这个时候，他的目光触及到营地后方的一座小山。他兴起了一个念头：
我们走吧。一人一狗就这么雀跃地往后山走去了。这是一座好宁静又生意盎然的小山，丰富的植物生态就像是植物的嘉年华一样。走了一小段路，眼前一片壮观的榕树巨木群，让苏苏不由得屏住呼吸。那是白榕树吧？盘根错节的气根伫立在林间，像一道道廊柱，壮观又神圣。苏苏激动地说不出话来，他第一次这么感谢流落荒岛。但立刻，苏苏又被另外一个景象震慑住了。达雅今天的心情不错，他突然有一股想要煮东西的兴致。这2天他在笔记上涂涂写写，有了一些灵感。他先请哥哥帮他生好了火，煮了2锅水，然后他把削好的地瓜切成块状，放进比较小的锅子里头，慢慢的焖煮。接着他回帐篷拿了一包东西，撕开包装，倒进了煮地瓜的锅子里，盖上锅盖。你刚刚倒进去的是传说中的咖喱吗？没错，就是饭店的特制牛肉咖喱包，托我的福，你今天才可以吃得到。达雅神气兮兮地说，他其实是很舍不得的，可是为了制作出自己想象中的餐点，只好忍痛割舍了。接着达雅要凯文帮忙烧另外一锅的水，自己则是忙着摘过猫，还不忘吩咐阿海去拿几包泡面过来。忙了一阵子，3个人终于烫好过猫，也在达雅的要求下，把泡面的面条烫熟之后捞起，分装在4个人的餐盘里，要干的吃哦。接下来，达雅把凤梨切成小丁，还保留了一些，用汤匙压出了凤梨果汁。当苏苏回到营地的时候，每一个人的餐盘上已经摆好了一份套餐，有牛肉咖喱炖地瓜，浇在泡面的面条上，正冒着热气呢。一旁金黄色的凤梨丁撒在翠绿色的过猫上，淋上了新鲜的凤梨汁。地瓜吸附了咖喱酱汁，甜中带咸，有别于烤地瓜的浓缩甜蜜，滋味显得更加丰富了。而且拌着泡面的面条，滑顺的口感让大家稀里呼噜的停不下来。过猫做凤梨沙拉也是一绝呢，凤梨酸甜的味道中和了过猫原本的涩味，让口感变得清爽，鲜嫩的颜色更是让大家胃口大开。我真心的感谢达雅大厨。阿海对着达雅深深的鞠了一个躬，非常的夸张，表示他的感激。他觉得真的是太幸福了，不但吃到美味的料理，甚至还吃到了几块肉呢。达雅，没有想到你这么有料理天分。哥哥凯文也非常的惊喜。真的好好吃哦，你好厉害。苏苏把餐盘里的食物吃得干干净净，都快要舔盘子了。达雅看到大家那么肯定他的厨艺，乐达想要跳舞，不过还是假装不在意的回答：我只是随便弄弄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始终等不到救援，孩子们偶尔因为想家而沮丧。幸好大哥凯文很坚强，总是不断地鼓励他们，带给他们希望。而诺诺也带来了极大的安慰和安全感，是他们的好伙伴。但这一天，平时总是嬉皮笑脸的阿海垮着脸说：我觉得好像有点不太对劲哎。从昨天傍晚开始，风就呼呼地吹个不停，而且风力越来越强。我觉得好像有台风要来了，这个天气状态让人感觉不太对劲。我们如果继续待在野外，会很危险的。我昨天去沙滩生火，就觉得风浪强大，而且海面上的云很黑，也压得很低。我担心游艇会被浪给卷走呢。
应该要撤到一个比较安全的地方。哪有那么严重啊？只有达雅不以为然。我觉得不会有问题的，我这个帐篷很顶级，应该很坚固。而且就是要撤退，我们还能去哪里？苏苏想起了自己和诺诺在后山的发现。我知道一个地方。不过他话还没说完，达雅就猛烈地站了起来。我不要离开这里，我们已经搬离游艇了，现在要搬离这里，离沙滩越来越远，这样救援的人肯定找不到我们的。我的帐篷是世界顶级，一定不会有问题。说完，达雅就很生气地走进帐篷里了。其他3个人面面相觑，现在该怎么办呢？不过过了中午，开始下起了大雨，而且风势越来越强。帐篷虽然搭在树林中，可是也开始摇晃了。我先去看看游艇的状况，先固定游艇再说。凯文急急忙忙地离开。过了好久好久，他才终于回到了营地，而且他浑身都被雨淋湿了，整个人的脸色惨白。晚餐也因为风太大没办法生火，所以大家躲在帐篷里面随便吃了一点零食饼干就算一餐。这个时候谁都没有心思考虑好不好吃了。凯文哥，你还好吗？凯文的样子看起来很不好，脸色苍白的像纸一样，身体还在发抖。凯文哥，你是不是很不舒服？叔叔摸了一摸凯文的额头，哎呀，好烫哦！凯文哥生病了。凯文烧得很厉害，阿海赶紧翻找背包，拿出里面的综合感冒药让凯文吃，并且躺下来休息。他们感觉风似乎又变得更大了一点，帐篷也被风刮出可怕的哀鸣，晃得更厉害了。哥哥，达雅靠过来握住凯文的手。哥哥的手怎么那么冰冷呢？没有任何危机处理经验的他，现在心里也好慌哦。他很怕错失救援的机会，很怕外面恐怖的天气，但现在他更怕的是失去哥哥。我们还是得走。我其实发现了一个山洞，应该可以避难，趁现在还来得及，我们快走吧。我也同意，如果真的遇上台风，这里肯定撑不住的。我也同意，情况不对劲，赶快动身吧。达雅，听苏苏的话，安全第一。凯文虚弱地发出声音。于是他们加快速度，把能放进背包的东西全部都塞了进去。凯文虚弱地勉强站起身，阿海和苏苏一起搀扶着凯文。强劲的风像是故意和他们作对一样的猛吹，他们手忙脚乱地穿上雨衣，背起背包，几乎用了全身的力气，才勉强顶着风往前走。好不容易，终于到了洞穴口，大家都已经精疲力竭了。还没等苏苏亮起手电筒，诺诺就率先冲进了洞穴里。达雅站到山洞口，可是他很害怕这个洞穴真的太黑了，好像那种妖怪住的地方哦。阿海也迟疑着，不过他相信苏苏，而且想到凯文哥身体很不舒服，于是他深吸了一口气，搀扶着凯文，跟着苏苏迈步走向前方未知的黑暗中。天色越来越黑，风雨也越来越大，达雅不想一个人站在外头，只能硬着头皮打开手电筒，走进洞穴。轰！达雅才踏进洞穴里，身后就一阵震耳的雷声，吓得他连人带行李的摔到了地上。瞬间，大雨倾盆而下，暴风雨真的来了。
这真是屋漏偏逢连夜雨啊！被困在荒岛上过日子已经不容易了，又等不到救难人员，现在还遇到暴风雨，这几位孩子究竟能不能够逃过一劫呢？今天的故事我们已经为小朋友说完了《荒岛实验家》这套书的第1集了，接下来的故事会如何发展，小妹妈妈也不知道啊，得等我拿到第2集才能告诉你们咯。那小朋友，如果你好着急，也可以自己试着阅读看看文字书《荒岛实验家》相关的出版讯息，我们会在 FB 的粉丝专页跟大家分享哦。今天的故事就说到这里了，下一集我们又会准备什么有趣又好听的故事说给小朋友听呢？请一定要持续锁定我们家的睡前故事啊！对了，如果故事不够听的话，我们家的睡前故事还有 Podcast 版可以听哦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啦，拜拜。